朋友你好，我是雪莉。大唐奇书推背图据说是观相大师袁天罡和李淳风奉唐太宗之命合作而成的。这本书精准预言了天下兴衰、王朝成败，是一部图文并茂的预言神作。而被称作是俄文版推背图的，则是先知亚伯和圣像画家合作的2幅传世预言画，其中一幅画预言了宫廷命案。我们中国人很忌讳4这个数字，因为4和死谐音，所以在一些大医院电梯的按钮或者是病床都不标设4这个数字，病人呢也很忌讳住4号病房。而亚伯预言画中出现的3个4究竟代表了什么意思呢？在上一期节目中，我们谈到先知亚伯因为预言了凯撒琳大帝的死期而触怒了女王，被关进了监狱。他在最严格的监禁中度过了10个多月。1796年11月6日，凯撒琳大帝驾崩，他的儿子保罗·彼得罗维奇登上了帝国宝座，也就是保罗一世。女王生前留下的帝国遗产，包括辽阔的疆域、至高无上的王权，大量没有完成的内政和外交事务，都由保罗一世全盘继承。保罗是一个谜样的千面君王，有人说他是俄国最浪漫的皇帝，有人说他是一个疯癫的君主，有人说他的统治是一场闹剧，也有人说他的仁慈让后人缅怀。天才与狂人齐聚于帝王一身。感兴趣的朋友可以看一看2003年上演的《哭泣的沙皇》这部电影。这部影片是以历史事件为蓝本拍摄的，再现了保罗一世真实而又风趣的一面。这个谜样的沙皇又是怎么和远在监狱中的亚伯产生了交集呢？保罗一世登基之后，帝国下的许多政府部门进行了人事调动。暗探局总长萨莫伊洛伯爵，他的总检察长职位就由库拉金公爵取代。库拉金在整理前任留下的机密文件的时候，发现了一个密封的文件袋，上面加盖着前任总检长的私人印章。库拉金很好奇，于是就拆开了文件袋，发现了那份密审亚伯的审讯词。他看过之后震惊不已，天啊，这真是个致命的预言，竟然实现了！库拉金赶紧把文件呈报给保罗。那份文件里面涉及到沙皇母亲的死亡。保罗一世看完卷宗，心里一阵惊叹，亚伯真是一位有远见的先知啊！下令立即找到亚伯。保罗想和先知当面聊一聊。在10个月的囚禁中，亚伯始终如一，默默地修行着。这一天，宫廷卫队驾着皇家马车飞奔至监狱。由于施利塞尔堡从来没有过来自宫廷的使者，因此引起了一阵骚动。众人面面相觑，不知道哪个倒霉蛋惹祸上身，竟然招致了宫廷卫队亲自出马。尽管外面骚动一片，身在狱中的亚伯还在专注着诵经祝祷。突然，牢门被打开了，打破了所有的宁静。保罗派来的使者捧着最好的修士衣袍，让亚伯穿上。随即，猛悍的卫兵把他迅速抬进皇家马车，一路快马加鞭，向着王宫飞奔而去。1796年12月12日，亚伯被卫兵带到了保罗面前。先知的命运再次和王室产生了联系。历史学家彼得伯克在历史传记《预言僧》中记载，当保罗一世第一次见到亚伯的时候，看到眼前的老人眼神充满了慈爱，脸上布满了谦卑。这是一个严于律己、坚忍修行的老人，一个是苦修的僧人，一个是高贵的沙皇。两个人四目相对，彼此的眼睛就像一面镜子，映着和平与安宁。
亚伯对上帝的祈祷颂词中充满了坚忍、虔诚和感恩，让沙皇大为震撼。保罗对亚伯又尊敬又害怕，他相信亚伯的话，请求先知务必祝福他的命运和统治。尊敬的神父，他们谈论你，我自己也看到这一点。上帝的恩典显然降临在了你的身上。你对我的统治和我的命运有什么看法？在时间的迷雾中，以你敏锐的眼光，是否洞见到了我的家人和俄罗斯帝国的什么了？在俄罗斯王位上，我的继任者们的命运又将会如何呢？保罗形容自己就像站在真正的神面前一样，叩问帝国命运。陛下，亚伯摇了摇头，哀叹地说道，你为什么要强迫我预言悲伤呢？说吧，全告诉我吧，不要隐瞒，我不怕，你也不要害怕。保罗平静地请求着，陛下，你的统治将是短暂的，我看到了你残酷的结局。在耶路撒冷的索弗罗尼的纪念日，你将会被你部中的仆人所害，就在你的卧室。你将被放在王室胸膛的恶棍勒死。在周六，他们会安葬你，但是这些恶棍试图为他们杀君的深重罪恶辩护，甚至会宣布说你疯了，会辱骂你。但是俄罗斯人民会以他们真诚的心理解你、欣赏你、缅怀你。什么？我将面临残酷的结局？保罗心中大吃一惊，竭力按捺着波动的情绪，继续和亚伯交谈。继而亚伯话题一转，当面询问保罗一世昔日立下的承诺。那是一个怎样的承诺呢？原来和修建一座神殿有关。1754年9月20日，保罗一世出生在圣彼得堡伊丽莎白·彼得罗夫娜的夏宫。这座宫殿后来被保罗下令拆除，打算为自己修建一座米哈伊洛夫斯基城堡。有一天，一名值守的卫兵突然看见天堂涌现荣光，从光团中显现出天使长米迦勒，他是69个新兴国家的守护天使，又有最后审判天使的称号，负责在最后审判的时候审判人死后的命运。因此他的象征符号是右手持剑，左手持秤或生死簿。他是西方信仰文化中一位正义慈悲的天使。圣天使出现在卫兵眼前，他被这一景象惊呆了，浑身颤抖着，手中的武器也跟着抖动着。天使长命卫兵向保罗传话，在这里修建一座圣殿，以纪念神的荣光。当然，这个惊人的特殊事件迅速传遍了宫廷，引起了宫廷护卫长官的注意。他们很快将这一切汇报给了保罗一世。保罗说，我知道了，一定会在这里建造一座神殿，献给天神和天君。很显然，保罗立下了承诺，但是迟迟未能真正的履行神谕，以至于天使长米迦勒在哨兵面前重复出现了多次。因为保罗在天使出现的地方并没有修建神殿，而是为自己修建了一座城堡。因此当保罗一世向亚伯询问他的命运时，亚伯反问道，陛下，为什么你没有执行大天使米迦勒的神谕呢？无论是沙皇还是百姓，都不能改变神的旨意。哦，尊贵的君主，很不幸，我看到了坟墓提早向你敞开。当保罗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心情一落千丈。亚伯预言，保罗一世的寿命会和城堡大门上的铭文字母一样多。于是保罗派人去数，发现铭文只有47个字母。难道保罗一世只能活47年吗？1801年3月24日凌晨，曾经遭到羞辱的12名宫廷侍卫官闯入了沙皇卧室，教训保罗。
想把他驯服成一个更听话、更顺从的国王。由于冲突加剧，一名愤怒的军官勒死了保罗。保罗一世驾崩的时候只有47岁，正是契合了城堡门上的铭文只有47个字母。而3月24日这一天，正是耶路撒冷圣徒索弗罗尼的纪念日。亚伯预言的精准程度令人震惊。据说在俄罗斯民间传说中，保罗被谋杀的当晚，一大群乌鸦发出了可怕凄厉的叫声，从屋顶上掉了下来。此后每年的3月24日午夜的时候，都会发生这种可怕的景象。在上一期节目中，我们提到凯撒琳女王，也就是保罗一世的母亲，曾经命令亚伯和圣像画家拉塞尔画了一幅预言画，流传至今。这幅画描绘的是圣母玛利亚的诞生，亚伯的预言就写在圣像的边缘，其中最左边的铭文是：在5035年夏天，你的孩子将登上王位，直到4年4月4日。保罗一世死于1801年3月的那场宫廷政变。事后人们才明白，原来亚伯说的这3个4的意思是，保罗在位的时间正好是4年4个月04天。这么看来，保罗一世在位的时间的确不长。身在监狱的亚伯被宫廷侍卫请进了王宫，在这场会谈中，亚伯留下了致命预言，还预言了保罗之后的俄国沙皇和帝国的命运。会谈结束之后，保罗下令恢复亚伯的教籍，令他再次剃度进入修道院，但是恐惧于他的预言能力，害怕预言外泄会引起帝国动荡，并没有释放他，而是把他监禁在修道院，让他继续修行。正是经过这次会谈，正值壮年的保罗早早立下了遗嘱，世称100年遗嘱。后来保罗一世效仿他的母亲凯撒琳大帝，也命亚伯和画家拉塞尔绘制了一幅预言画。这幅画看起来图文并茂，却是对末代沙皇尼古拉2世的悲惨命运早早地献上了祭悼挽歌。这幅预言画具体讲到了哪些内容，我们将在后续的节目中为大家详细介绍，请锁定我们的频道，关注后续的精彩节目。我是雪莉，感谢您的观看，我们下次节目再见。